家是中国梦之声，不是你家。这家是我说算，不是你说了算，知道不？我说啥打造你就咋打造你。大家的眼睛是雪亮的，我唱的好不好不是你说了算。这玩意儿要不要吧？那只是一个噱头，要不要无所谓。那你真的有点二。为了你的梦想，你准备唱一首什么歌？今天给大家唱一首《成功只能靠自己》。在这里，我祝愿给我点小红心和关注我的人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爱情长雨，暴风雨，人生难免不如意，泪笑成对比，不去春来时温馨。人生的旅途，喜与悲，风风雨雨会过去，命运握在你手里，成功只能靠自己，抹去你眼中的泪。Thank you.